大家好，欢迎来到电脑王阿达的频道，我是小编 Kila。 现在这个时代，大部分讯息都透过网络传送，让大家对隐私的注重也越来越多。大部分主流通讯软体应用都会采用端对端加密措施来进一步为用户的对话把关。那端对端加密呢，就是在聊天室中传送的讯息和通话，只有你还有谈话的对象能够查看、听取或阅读对话内容，包含你使用的软体都不能在传送过程中查看或听取传送的内容。从2016年开始， Facebook 其实就有开始对 Message 提供端对端加密对话的服务，但做法实在有点反人类智慧，因为你必须在每个对话中单独启用该选项，点选你想要加密的聊天室，前往悄悄话，这实在有点繁琐，而且常常会忘记去使用。更重要的是，端对端加密聊天室目前只能在 iOS 版还有 Android 版 Message 应用程式上使用，因此 Facebook 聊天室不会看到端对端加密聊天室，所以很多人不会去使用这个功能。近期 Facebook 将有少量被选定的使用者来测试在预设中就已自动启用的端对端加密聊天，这次的测试还包含在端对端加密环境中的其他联动行为，包括设备同步等。这表示当你删除 message 中的一则讯息时，它将会连带从另一个设备上同步消失。使用者还可以在端对端加密环境中取消发送、回复 stories、进行语音呼叫等。另外还针对一些功能进行更改，比如改进讯息消失功能，可让你发送敏感资讯并在设定的一段时间后自动消失。另外还将开始测试一种名为安全储存的新方法，让用户备份端对端加密对话的内容，有别于现在将加密对话备份储存在本机上。该服务将安全的线上储存端对端加密备份，在端对端加密的备份上， Facebook 会将复原加密聊天时透过要求使用者输入 PIN 码或是使用第三方云端服务等。但这边要提醒大家，透过第三方云端服务不受 Message 端对端加密的保护。这项新功能将是渐进式分批推出，官方也表示测试仅限于数百名用户，以便公司确保系统正常运行。目前最新消息指出，这项功能将在2023年推出。前面我们有说到 FB 从2016年其实就有往这个方向做发展，甚至在之前发出的消息中是说2022这项功能就会上线，为何现在要推迟到2023才会发布呢？其实这中间掺杂了很多不同的声音，大多数批评是认为这个安全措施会使执法部门更难掌握侵犯儿童的相关犯罪，甚至在2019年由美国司法部主办的合法访问权限峰会上，联邦调查局局长还公开表示 Facebook 将使掠夺者和儿童色情制造者的梦想成真。其实大家有这样的反应我们也不意外，毕竟真的有人使用这种加密的聊天模式来进行不法的行为。大家还记得吗？在之前爆出的韩国 N 号房事件，就是透过类似这种端对端加密的应用程式 Telegram， 让许多受害者痛不欲生。如果大家忘记了这个教训，在 Netflix 上也有纪录片让大家可以去回忆一下。 Telegram 的聊天系统比我们一般使用的通讯软体隐匿更高，它可以使用秘密聊天，里面的讯息可选择定时自动销毁，可设定在对方读取讯息后的特定时间自动销毁讯息内容。之前 LINE 其实有一样的功能，但现在已经被拔除。种种方便导致许多犯罪滋生而无人知晓，也因此让大家对于端对端加密的聊天模式有点排斥。讲了这么多，来说说我的看法。随着科技进步，必定是会因应大家不同的需求做出更新，但其实真正可怕的不是因需求而出现的新功能，而是图谋不轨的有心人士。希望大家都可以保持一个善良的心去善待这个世界，也提醒大家网络陷阱多，自己要多加提防。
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订阅并按赞电脑王阿达的频道。我们下集见哦，拜拜。